再来关心游览车的交通安全，为着要防止司机工作时间伤长、伤忝造成车祸，交通部上紧明年开始要要求游览车装机器，互驾驶旅客签到掌握工作时间。不过业者烦恼即阵都咧欠工请无司机啊，搁爱装机器，成本会搁较悬。 业者甲手机系统点开，就使知影游览车及时的位置、速度这资讯。游览车强制装 GPS 已经真侪年啊，不过由 GPS 无法掌握司机的工时，交通部去年设计有个修正汽车运输业管理规则，要求游览车加装亲像路卡机这司机身份识别的设备，并且把资料传送到游览车客运动态资讯管理系统。以前你用10几个小时，他不会去重视。 现在只要超过11个小时，他就知道超时的，他会补你加班费。对我们来讲这是正面的。不过你用了刷卡，又增加我们很多的额外的负担。业者讲，欠司机已经互业界是头壳摸咧收，设备装设费用恐惊搁再增加业者的负担。相关规则原定6月实施，因为业界反对暂停，全国团出交通部上紧顶半年发布，有个明年元旦实施。有司机认为，防止超时应该先对旅行业这边来约束。 业者租用游览车的时候，他本身对于行程的损失，游览车业者或者是司机也好，我们也都是过于无奈，因为行程上写你没有走完就违约嘛。学者讲，安尼做虽然对改善超时有帮助，不过若是无法落实执行，恐惊守法业者会拍面也违法公司。 让整体的成本都一起提高。如果执行的不够彻底的时候，比如说有一些大的业者，他可能就会守法，但他的成本反而是提高的。那些可能是走在法律边缘的这些业者，反而会有比较大的利益。 游览车启动汽车甲角度护栏，造成重大死伤、超时、疲劳开车，造成事故不时发生。安怎改善？相关学界各有看法。公路局讲，有过期间所收集的意见，已经甲相关单位甲专家讨论，建议修正草案订报。交通部正依照程序伫办理法制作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